时候就先公告了，即将在下半年敲定台铁公司化的这个计划。那么台铁产工呢，马上就到交通部表明我们基于这个民众行的权益以及劳工权益，我们是坚决反对公司化。大家记不记得我们在屏东有一个潮州的运转员他在背上挂了牌子说请大家先暂时不要再问我这个车班车次的问题了。我现在要进行电车运转的安全，所以我没有办法回答。于是呢，这个时候呢，就有人说：“哇，这个是不是没有温度的风景？”我们要跟大家说，真正的问题在台铁局，交通部并没有补足人力，造成整个月台上其实只有这个运转员一个人，而他为了要顾行车的安全，他其实没有任何的时间可以去回答旅客的问题。他不是不愿意，而是他已经忙不过来了。我们产工要跟大家说，这个就是台铁公司化的前奏。因为公司化就是要增加营收，裁减成本。在增加营收的部分，势必是要调高票价，对于我们通勤族还有民众的负担会增加。再来，成本减少，我们人力已经一再的精简了。如果人力再精简下去，对一些小的通勤站可能都不会派人，或者是偏乡的小站也有可能会被裁撤掉，影响民众行的权利。再来，如果人力继续精简，各国铁路民营化过程中不断的发生行车事故的部分，就是因为人力精简，一些委外服务品质，你的设备维护没办法完整的处理的话，这些行车安全都是要让社会民众负担的。在公司化的下一步其实就是民营化，而民营化私有化的策略就会影响所有台湾的通勤族以及弱势的族群。我们想要问大家，在偏乡的民众要怎么回家？涨票价的通勤族以及经济有困难的民众要怎么办？我们甚至要说铁路私有化的失败案例在各国都已经屡见不鲜，难道今天交通部台铁局还要这样硬干吗？我们在7月31号的时候到交通部前面，坚定地表达我们反对公司化的立场。而在当天记者会结束之后呢，我们看到了吴鸿谋部长对于媒体的发言，他说他很欢迎工会来谈，并在当天有邀请工会的干部上去谈。但是我要诚实的告诉各位的是，我们当天在下面多待了半个小时之久，都没有任何的官员来说要我们上去谈。那既然吴鸿谋部长这样说了，就表示他应该要有诚意来跟工会沟通。所以我们立刻在8月1号隔天，我们就发出了函文，就是这个，这是8月21的，前面还有到8月1号，我们分别发了2次，告诉。请交通部跟台铁产业工会进行正式的会面，来说明为什么交通部一定要进行公司化这个议题。那我们已经等了快一个月之久，交通部长都没有出面，也没有任何的回函。所以我们今天趁着这个在台北市政府前面的劳资争议调解，等一下就要上去的时候，我们就来再次的跟交通部长说明说，请尽快跟我们回复，对你什么时候要定出你的日期时间，请立刻马上回文给台铁产业工会，跟我们的工会干部，还有向我们的会员说明，向台铁员工说明，公司化为什么交通部和台铁局一定要强推？那这对台湾的民众，还有台铁员工，到底的好处在哪里，坏处在哪里，他们都要说明清楚。在过去高雄发生气爆的时候呢，吴鸿谋当时的这个官员他就护主请辞，保成局护主请辞，那我们想要看他到底是不是一个愿意扛下责任的部长。我们相信关于公司化到底对民众有什么的样的坏处，以及对于劳工权益有什么影响，我们相信真